今天天气32度，他们应该跟我一样闷热，不知道谁愿意自驾和我一起去愉快的打一场欢乐的水仗。1号的话穿的是一双运动鞋，去海边的话，我感觉还是会进沙子的。2号还是蛮时尚的，跟他一起去海边的话，我愿意背着他一起走。3号穿了一双卡哇伊的鞋，还是蛮适合拍照的。4号从他的腿型我已经猜到了他的泳衣是什么样子。5号的话，他更适合打篮球或者是打排球，有点不太适合去海边。我就先淘汰一下5号吧，不是我想去海边一起去玩水的理想型。腿好长呀，有点超出我的预期，但是你这身牛仔穿搭不是我的理想型。已经能看到他们的完整泳衣了，真的还是蛮期待的。1号是一款不太常见的包臀泳裙，它的腿和黄金海岸在一起，一定是一道完美的风景线。2号的腿笔直修长，像是波浪一样，感觉都打不弯的腿。3号腿也肉肉的，挺可爱，像是放电的皮卡丘。4号一看他的身材比例就非常的完美，想和他开着邻居家的Toyota一起追着日落，很想跟3号一起沉溺在海里，但是我怕他的皮卡丘电到我，所以抱歉了3号。有点小惊喜，还是蛮可爱的，但是不能跟你一起去海边拍风景照了，有点小遗憾，下次吧。女生的上半身就像是宝藏一样。1号的泳裙包裹性很紧密，感觉出来她应该怕被晒黑。如果愿意的话，我可以24小时为她撑伞。2号的泳裙真的是非常的火辣，像是干枯的心，又像是北纬30度的海。4号的泳裙我感觉跟睡衣没什么区别，但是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愿意她在海滩上看我冲浪。我选择跟2号一起去海边，看到她的泳裙像是被诅咒了一样。有点惊艳，但是我还是不是很喜欢睡裙。我可以跟你追日落，但是你有Toyota吗？有点漂亮，但是不好意思了。那你不给我打伞了吗？我知道你心疼我。送给你一个礼物。你的出现就像是威士忌点燃了冰，虽然你不是最出众的那一个，但是你却是最具有杀伤力的那一个。